妖君，之前跟我母亲作对的人就是你，而你就是主人要找的那个人。两个上好的元灵加入灵丹，主人一定会很开心。 我还以为是谁呢，一个动了情的上仙，还是上仙吗？一个需要凭借小妖来说话的上神，还是上神吗？你不是要做你自己吗？何必还执着于问道之心？我来告诉你何为问道之心：有一人欢喜，有三界清平，有众生安宁。 既放不下你的柳梢，还非要成仙升天。哼，仙居的人一个个都自以为是，说什么上仙，说什么三界，嘴上说的漂亮，还不是与我一样，放不下欲望爱你，真是个笑话。有一关。 上仙。